看到中国四川的地震，起码已经有72个人死亡。刚发生地震时，啊，有的所在当地封城，有民众想要来逃走，需要受到阻碍，那引起生气。啊，美国的 CNN 报道，讲要让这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第20大会当确认伊的第三个任期，会当借着清零来庆祝讲伊掌权十年成就。中国伫八月下旬到今已经有74个城市，超过3亿个人口生活伫封锁当中。有2100万人的成都，真侪所在当地封锁。地震发生的时阵，这个社区的居民逃命要紧。不过有一挂人，互人通知爱留伫原来所在。英国广播公司 BBC 报道，幸运逃过一劫的人讲，社区的出口去予人封起。我都没事吧？成都一个律师想着家己封关掉的，质疑封锁甲地震逃生多一个重要。目前也无地震造成的死伤，甲社区封锁有关的报道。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统计，中国坚持清零。政策为八月20以来，至少有74个城市、3.13亿人生活伫个全面还是局部防控中。卫生官员认为，这伙人注射率比较较低，也甲农村医疗健保无完善，这是防疫限制无法度放任的障碍。啊，毋过政治因素嘛有发挥重大作用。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坚定提倡一点啊无放任的清零政策。10月16日，中共第12次全国代表大会召开，到时阵要确立伊的第三任。在当局用心策划，到时阵清零，就是伊个人掌权十年的重要成就。不过若是疫情严重，都可能破坏这个形象。所以北京化工大学昌平校区初五新增加一个本土确诊，全校都立刻改做线顶上课。不过有愈来愈侪民众对无重点的限制，也甲经济变差，愈来愈失望。湖北武汉都发生居民大声化解封，不过尾啊，警方赶紧来维安的影片伫网络传开。美国外交关系委员会全球卫生问题高级研究员吴彦中表示，中共面对20大，希望确保社会稳定，领导阶层换班顺利，更卡卖讲损害习近平个人领导的名声。未来可能有更加侪城市会封锁，不过基于对疾病的老病母烦恼，政府提出清零的必要性，虽然民众心肝不满，却也未够紧绷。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。